Hello，下班了。咱们今年是第一年，这个高考报志愿，大家会大规模的用上这个 AI 工具啊。今天下午呢，正好有机会跟两位这个人工智能专业的教授做了一次直播，就是关于这个报志愿的问题啊，就讨论了一些，比如说今年人工智能专业这么火，要不要报这个方向？现场就是很多在线的观众吧，提了很多的问题，方方面面啊，比如说涉及到学物理的，然后学数学的，能不能一开始先不学是吧？后面再学人工智能专业啊，包括像一些成绩没有那么好的，比如说水平可能在3本的同学，能不能报人工智能专业？这个就业的时候有没有竞争力啊？以及像是那我是学文科的，那这个有没有可能在学校选修人工智能专业啊？其实这些问题我们就都在直播的时候一一做了回答，然后也有这个腾讯云的视频号，大家可以看回放。那我自己的一个直观感受哈，就首先是说，今年是第一年 DeepSeek 普及，大家都知道了 AI，也都知道了可以用 AI 去做很多的信息查询。那像腾讯元宝还有 Emma，然后像QQ 浏览器等等，它也推出了一些高考报志愿的工具。然后我自己体验下来呢，其实是可以帮助大家去迅速的了解很多信息的。我记得2004年我当时高考的时候是有一些册子是供你查询的，就是上面会列出来每一个学校它有哪些专业，学科优势是怎么样，大概排名是怎样。但是呢，你要想查询或者穷尽这些专业，基本上是不太可能的。所以当时的报志愿，基本上还都是基于亲戚和朋友的推荐，对吧？就是比如说像当时我报了3个专业，第一志愿是这个信息管理与信息系统，觉得既有信息，然后既有计算机，也有管理，是交叉学科。然后第2个呢是临床医学，因为家里人学医的比较多。那第3个是听其他人的建议，好像是报了工程管理。然后我第4志愿才是城市规划。然后因为城市规划是大家觉得可能就在城市里待着了，就不会去农村了。就当时是非常朴素的愿望，就把这个专业报上了。但当时那一年我报的华中科技大学是个大年，所以前3志愿都没有录取，然后录到了第4志愿。所以就这么一路学下来。然后我记得当时学这个专业的时候，因为就是文理兼收嘛，就是既有文科生也有理科生。然后所有同学进来以后，班里基本上所有的人都想着转专业啊，但是所有人就一个人都没有走。最后面，因为我们那几年就业方向还是比较就业市场还是比较好的，所以就基本上都有一个比较好的工作但是这2年可能建筑规划类的就会相对来说差一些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些学科思维的训练。对我长期的发展其实还是非常有帮助的，因为它是一个系统性的学科，然后包括这些这个系统性思维，它可以迁移到很多方向上去所以我觉得这个专业对我来说训练是非常好的。但是就是因为当时报志愿完全是其他人的建议嘛，就你其实没有掌握充分的信息，所以你没办法做比较。但是现在其实有了各种各样的 AI 工具，你可以去问很多而且你的 prompt 也要写得非常具体，比如说你是什么性格，然后你大概你想报什么方向，然后你大概喜欢哪些专业，你可以说得很详细，而且特别是一些非常具体的性格特征，你是内向还是外向，然后等等信息你都可以给到 AI， 你给的 AI 给他的东西越多，他可以给你的返回的这个越详细，而且你可以基于这些信息做出有效的判断。我觉得这是一点哈，而且还有一点呢，就是现在我感觉到很多的家长是非常的焦虑的，因为可能孩子倒不一定那么担心哈，然后但是家长其实会很紧张、很焦虑。我觉得家长也可以多用 AI， 是可以去帮你去了解一下、缓解一下这种焦虑。然后特别是我今天知道了，在艾玛的知识库里面，他们还有一个张雪峰教你报志愿的一个知识库，就是你可以加入之后，你去对话，你去跟这个 AI 去聊天，然后可以把一些你想问的问题问出来。然后我刚才简单看了一下，都是他们之前的一些分享的这个截屏和汇总的这个 PDF， 然后也可以去做一个参考吧。然后第3个想说的呢，就是高考真的是一个人生中的一个说重要也很重要，说不重要吧，它就是人生中的一段时间就度过了就好了，就是等到一切都尘埃落定的时候，可能大家就没那么焦虑了。然后真正可能重要的路还是在后面，孩子自己一步一步往前走。所以就是做父母的可以尽量让自己多获取一些信息，可以让自己没有那么这个那么难度过吧。就是确实是非常特别的人生中的一段时间然后也祝各位考生能够取得好成绩。拜拜。